終於明白白鹿為什麼不結婚了，不是沒人纏她身子，而是她今年才31歲，竟然就已經覺得一個人挺好的。終於明白白鹿為什麼不結婚了，答案其實簡單到有點讓人不爽，不是沒人追，不是沒人愛，更不是嫁不出去，而是她真的覺得一個人也挺好。放在內娛，31歲女演員是什麼概念？是被催婚、被拉郎、被安排情感歸宿的高危年齡段。很多女星一過30，輿論就開始焦慮，仿佛不結婚就是人生失敗，不戀愛就是性格有問題。可白鹿偏偏不配合，她既不立獨立女性人設喊口號，也不賣戀愛腦反轉的情緒價值，更不靠曖昧緋聞維持熱度。她的態度簡單又直接，現在以工作為主，感情順其自然，不着急。這句話說出來容易，真正能做到的，在內娛沒幾個。說一句實話，白鹿要談戀愛，根本輪不到外界操心。論外形，她屬於老天追着餵飯那一掛，冷白皮，骨香乾淨，五官大氣又耐看，身材比例優越，站在那裡就是鏡頭中心。不是那種靠濾鏡活着的美，而是生圖都能打的類型。論人氣，她有穩定的劇粉、路人緣和商業價值，不靠戀情續命，也不靠私生活炒話題，每年都有作品輸出，曝光節奏清晰，商業合作不斷。說白了，她已經完成了很多人一輩子都在追求的階段目標。事業有底氣，生活有選擇權，精神不匱乏。在這種狀態下，愛情不再是必需品，而是可選項。這才是很多人真正破防的地方。這次微博之夜，白鹿的造型直接殺上熱搜，真不是營銷硬推。一襲高定大紅色抹胸長裙，絲絨質感穩住氣場，亮片細節增加流動感，高開叉設計把腿部線條拉到極致。復古大波浪配烈焰紅唇，冷白皮在燈光下幾乎自帶反光板。重點不是穿得多貴，而是她整個人是鬆弛的。走紅毯時的飛吻互動，不是刻意營業，是狀態在線。鏡頭掃過來，她不躲不怯，不用力過猛，站在那裡就很確定地知道自己好看。這種美，說到底不是服裝給的，是內核撐出來的。一個人如果長期焦慮、自我懷疑，被外界評價牽着走，是站不出這種氣場的。早年採訪裡，白鹿就說過一句很清醒的話：我現在最重要的是把戲拍好。雙引號，她也確實是這麼做的。從烈火軍校開始，她就不是那種躲在安全區的演員，打戲不用替身，吊威亞、翻滾、近身動作全都自己上，腰傷復發也硬扛着拍完。到後來的作品，不管角色大小，她始終保持一個演員最基本的職業尊重，不靠感情線博關注，不拿私生活換熱度，緋聞出現就果斷澄清，絕不模糊態度。在一個熱衷製造曖昧、CP 發糖、情感營銷的環境裡，這種做法反而顯得笨，但也最難得。很多人對單身女性的想象停留在孤獨嘴硬逞強，可白鹿恰恰相反，她的單身是建立在自洽之上的，不需要靠戀愛填補空白，不用通過被愛來確認存在感。她清楚自己想要什麼，也知道現在什麼更重要。比起倉促進入一段關係，她更願意把時間、精力、情緒投入到能長期回饋她的事業裡。這種選擇沒有高低，只是優先級不同。微博之夜之後，關於白鹿的評論區其實很真實。紅裙一出來，我直接閉嘴，狀態好到不像31。她是真的不需要戀愛來加分，自己就很完整。內娛少見這麼穩的女演員，看着就安心。不是不結婚，是不隨便將就，這點我 respect。事業型女性的魅力真的會隨着年齡增長。
也有網友說得更直白，他現在結不結婚，關別人什麼事？雙引號，真正讓人佩服的，從來不是單身本身，而是他沒有被主流敘事推着走。他不急着證明我不需要男人，也不急着證明我也可以戀愛，他只是很安靜地把人生重心放在自己認可的方向上。在一個總愛給女性設定標準答案的環境裡，白鹿用實際行動告訴所有人，人生沒有統一模板，按自己的節奏走，本身就是一種成功。結不結婚，從來不該是衡量女性價值的標尺，能把自己的人生過得熱氣騰騰，才是真正的底氣。白鹿不是在反抗什麼，她只是在很認真地過屬於自己的那一版人生。而這種清醒和自信，才是她最迷人的地方。說到底，白鹿引發這麼大討論，並不只是因為她美、她紅，而是她剛好踩中了內娛最敏感的一條線。30歲以上的女演員，到底該不該急着安頓下來？在娛樂圈這套體系裡，女性常常被默認有一條隱形時間線：20多歲負責青春甜美，被追逐；30歲開始被提醒轉型穩定結婚；35歲以後，甚至要被討論還能不能演女主。這種焦慮並不是白鹿製造的，而是長期存在的結構性問題。而白鹿的問題，恰恰在於她沒有按這條線走。她31歲，事業上升期，狀態正盛，卻既沒有急着官宣戀情，也沒有用婚戀話題給自己找出口，這在很多人眼裡反而成了不正常。可問題是，不被安排的人生本來就不該被審判。真正看得明白的人，其實都知道，白鹿現在不急着進入婚姻，恰恰說明她不缺安全感。她對自己的職業方向清楚，對市場位置清醒，對個人節奏有判斷。她不是在逃避親密關係，而是在選擇更適合當下自己的生活狀態。很多人一談獨立女性，就容易流於口號，但白鹿身上最有說服力的地方在於，她的獨立是可被驗證的。她能靠作品持續站住腳，她不需要借助戀情維持曝光，她的公眾形象穩定、乾淨、可控。他的情緒狀態明顯是向外擴展的，而不是向內消耗的。這種穩定本身就是底氣。有意思的是，白鹿本人並沒有反覆強調我不結婚，我單身多快樂，但圍繞他的討論卻總是繞不開婚戀二字。這恰恰暴露了另一層現實，不是他在焦慮，是旁觀者在焦慮。很多人無法接受一個30+的女性，不被家庭、不被關係、不被身份標籤定義，因為這會動搖他們一直相信的那套人生邏輯。而白鹿的存在，像一面鏡子，照出了這種不安。隨着討論發酵，網絡上的聲音也越來越多元。她不是不結婚，她是沒被生活逼到必須結婚。狀態好到讓我開始反思，結婚是不是被神化了？看白鹿紅毯，我第一次覺得一個人也很完整，不是雞湯。她身上沒有那種急着證明自己的疲態。女演員最怕的不是年齡，是失去選擇權，她明顯還握着。當然，也有人依舊不理解，女人再成功，最後不還是要結婚？但這種聲音已經明顯開始被更多理性討論淹沒。需要說清楚的一點是，選擇不結婚，不等於永遠不結婚。白鹿今天覺得單身舒服，不代表她未來不會進入親密關係。但重要的是，那應該是她主動選擇的結果，而不是被輿論、年齡、環境推着走的決定。真正高級的人生，不在於提前給自己一個終點答案，而在於隨時有能力調整方向。而這一點，白鹿目前顯然具備。回到微博之夜的紅裙造型，那一晚她之所以讓人驚豔，並不只是穿得好看，
而是你能明顯感覺到她的身體語言是舒展的。她不急着討好鏡頭，也不擔心被比較，整個人是向外敞開的。這種美本質上是一種心理狀態的外顯，它來自長期的自我確認，而不是短期的認可依賴。很多人忽略了一點，當一個女性不再把自我價值押注在感情和關係上時，她的能量感會直線上升。白鹿正處在這個階段。白鹿之所以被討論，不是因為她給出了正確答案，而是因為她證明了，原來人生可以不用那麼着急，可以先把事業走穩，可以先把自己照顧好，可以在喜歡和被喜歡之外找到更長久的滿足感。結婚與否，從來不該是評判女性成功與否的標準，能不能活得清醒、自洽、有選擇權才是。白鹿只是用她當下的狀態給出了一個參考版本。一個31歲的女性完全可以不慌不忙，光芒正盛，而這份從容本身就足夠迷人。